皇后区租房必看 ，Sunnyside 全新高端公寓租赁开启，免租福利加优质配套，一文说清关键信息。租赁优惠，租期18个月，赠送1个月免租金，灵活入住时间，可随时看房。租客要求良好信用记录，年收入需达月租金的40倍以上，提供就业证明信，提供前房东推荐信，大楼信息，共63个住宅单位，44套市场价单位，19套可负担单位，市场价户型包括8套2房2卫，36套1房户型，设施与生活，2楼顶楼，户外休闲区，8楼健身中心，住户室内停车库，自行车与住户储物间，每户配洗衣机、烘干机，报式高端厨房电器，独立温控高效暖通系统，绿色节能设计，全年舒适，部分单位带阳台或转角落地窗，可看到 Long Island City 城景或绿色树景。